要妈妈，你要做什么呢？你要照杀也不行。快，鸽子快跑！快跑，快跑，鸽子快跑！咻咻！不行，不行，我喂你们就是不让你们抓，懂吗？那妈妈知道吗？我来喂你们就是不要你们这样子到处杀生，懂吗？你们可以爱玩，那就算了，不能去杀它，知道吗？再见了。你到底是怀孕了没怀孕？好，让妈妈，鸽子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你是傻傻的你，小鸽子还在那里走啊！嘘，鸽子快跑，快跑！对啦。你哦，不要这样傻傻的。哎，小喵，你在干嘛？他们有2只在那里，快跑！哦，你一飞过去，麻雀就跑掉了。那我走了哈。